观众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五月十日，欢迎收看本期的万维读报，我是 Jennifer。前央视著名主持人崔永元此前爆料，影视界利用阴阳合同偷税漏税，引发娱乐圈震动。后又爆料陕西千亿元大案卷宗在最高法神秘失踪，矛头直指院长周强。但之后事件逆转，崔永元被迫销声。近日，崔永元再度发声，这次是杠上了中国工程院院士、中共防疫权威专家钟南山。崔永元指钟南山违法为伊利安慕希牛奶打广告。据崔永元发布的视频爆料称，钟南山在一段很短的视频中说：“我从小喝牛奶，现在每天都要喝两瓶，因为它的营养很全面。我正好晚上要开会，所以留一个安慕希，正好用这个来顶肚子。信得过伊利，就是因为高质量。”崔永元说，钟南山把广告打扮成新闻的模样，自己出于职业敏感，一下就看出这是广告，而且是违法在做广告。崔永元还说，通过调查发现这个新闻广告出自21世纪报道。崔永元推断可能是厂家找了这家媒体专门设计和制作了这个新闻广告。崔永元说，为了证实钟南山和21世纪报道是否也是被厂家蒙骗，崔永元就找了几个在微博的大 V， 他们证实这个新闻广告绝对是提前设计好的一套广告的思路。因为这些大 V 都接到指令，要求他们转发这个视频，转发一次少的可以拿到1000元，多的可以拿到3000元。所以那几天铺天盖地的全是这个新闻广告的视频。这是在本次新冠疫情严重期间，钟南山再一次被指涉嫌违法打广告，前一次是为莲花清瘟。今年2月，中国工程院院士钟南山团队研究宣称，中国以岭药业独家生产的复方中药莲花清瘟可有抑制新冠，一期间该药价格大涨近6倍，仍供不应求。3月20日，钟南山等再次发表相关文章。5月4日晚间，钟南山为留学生答疑解惑时表示，目前有充足证据证明莲花清瘟对治疗新冠有效。但近日，瑞典海关禁止中国大陆产莲花清瘟入境。研究机构检验后发现，莲花清瘟对新冠没有任何治疗作用，其中仅含有薄荷醇。加拿大卫生部也发出警告。以岭药业创始人吴以岭和钟南山的关系似乎非同一般，两人同为中国工程院院士。早在2015年，钟南山就与吴以岭签订有关莲花清瘟系列产品研究战略合作项目，而最近一次合作是在去年7月。两人在钟南山所任职的广州医科大学成立南山以岭费洛联合研究中心，研究以中西医的方法治疗呼吸系统疾病。根据天眼查显示，钟南山名下拥有3家公司，钟南山被大陆民间指为科技权贵阶层。5月10日，北京资深媒体人士高瑜在推特上透露，曾任中共总参情报部部长的姬盛德前天刑满，并公布了一张姬盛德看似近期同别人的合影。姬盛德2001年被控以受贿罪、贪污罪以及挪用公款罪名被判处极刑，缓期2年执行。中央军委、中纪委内定他极刑，其父姬鹏飞为他奔走无果。2001年2月10日选择离开人世。2008年6月出版的《中国杂志》《炎黄春秋》证实了这一细节。姬盛德上诉后，在2002年被改判无期。姬盛德的父亲姬鹏飞曾是中共外事系统实权派，曾任中共外交部部长、国务院秘书长，也曾是接管香港的首脑人物。而姬盛德原是中共解放军少将、总参情报部常务副部长，之所以入狱，外界认为他是得罪了中共前党魁江泽民。据媒体报道，江泽民对号称太子党精神领袖的叶选宁、姬盛德等手握实权的太子党屡屡示好，但并不获对方认可，甚至当众羞辱江泽民。前哨12月号文章披露，内定为总参谋长培养对象的姬盛德1995年竟然有一次当众对江泽民说，江主席，听说你从来没有开过枪，是不是真的？当时江泽民以为打个哈哈就没事了，想不到他还又追一句，您可是军委主席。同期，刘华清的女儿刘超英卷入美国政治献金案，让江泽民抓到了刘华清的把柄，想借此整顿军方。刘华清曾被邓小平安插在中共前军委主席江泽民身边做监军，担任军委副主席5年，期间与江泽民不和。
但由于刘华清和姬圣德关系密切，姬圣德就主动站出来说，刘超英的政治现金是他安排的，是中共军事情报的需要，这样江泽民就无话可说了。但姬圣德却触怒了江泽民。远华案爆发后，因姬圣德和远华案主要罪犯赖昌星私交非常好，江泽民是利用远华案处理姬圣德。赖昌星在《远华案黑幕》一书中披露，姬圣德出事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姬圣德和中共总参谋部副总参谋长熊光凯有矛盾。熊光凯当总参二部的部长时，姬圣德是副部长，后来熊光凯提升当了副总参谋长，越过姬圣德直接指挥下面，引起了姬圣德的不满。而姬圣德要什么人，熊就不批；熊要往二部放什么人，姬圣德也不要。关系越来越恶化。熊光凯则被外界认为是江泽民的军中最爱。1999年3月，姬圣德在珠海接获通知，让他赶回北京玉泉山参加军委扩大会议，随后被逮捕。1999年8月初，军事法庭认定姬圣德犯有3项罪行：收受贿赂2000余万元、挪用侵吞军事用途的资金975万元、泄露了军方机密等。当时江泽民借此机会报仇。台湾离2019新冠疫情中心如此近，在没有全面封锁、在没有大规模检测的情况下，目前仅有440例确诊，6人失去生命。中华民国台湾副总统陈建仁周日接受了法国国际新闻频道 France24 英语台主持人马克·佩雷勒曼的专访。在12多分钟的访问中，陈建仁介绍了台湾抗疫策略，并且再度确认了台湾在去年12月底向世卫组织提出警告武汉出现人传人的信息，但该组织却并未给予足够的重视。他还表示，不能排除病毒来自实验室的可能性，必须对此展开国际调查，呼吁中国大陆必须进一步开放信息。对于台湾取得抗疫成果，陈建仁引用法国生物学家路易·巴斯德的名言，运气只对准备好的人微笑。台湾去年12月31日便启动了一连串措施，包括入境旅客隔离、确诊病患早期治疗、接触者居家隔离、大数据分析与智慧科技的延伸使用等。陈建仁副总统是传染病学专家，美国约翰霍普金斯大学公卫博士，并为世界科学院院士、美国国家科学院海外院士、中研院院士。他认为，根据中国大陆疫情早期的报告，只有严重肺炎病例被医院隔离治疗，却没有追溯病患治疗接触史。然而，这些肺炎患者仅为冰山一角，因此确诊人数比实际少了许多。尤其一开始检查物资还没到位，因此确诊人数绝对被严重低估，这是肯定的。即使到现在，我们也无法得到中国大陆检测人数的官方数据。陈建仁还在采访中说，台湾确实通报了世卫组织。台湾疾管署署长周志浩从网络讯息得知，武汉出现至少7起非典型肺炎，因此我们在去年12月31日早上通报。这些类似 SARS 病例的出现是极度不正常的现象，需要世卫与中国大陆有关单位的立即关注与行动，也希望世卫提供更多相关讯息，但世卫仅回复已将台湾提供的资讯转给相关单位。必须强调的是，非典型肺炎或是类 SARS 疾病就是高度传染性疾病，台湾提供的资讯应该能让世卫严正看待人传人的可能性。陈建仁说，台湾也和美国、澳洲等国一样，支持对世界卫生组织的管理与责任展开国际调查。我们可以合理怀疑世界卫生组织代乎职守，直到1月30日才宣布国际关注公共卫生紧急事件，的确太迟了。同时，我们也支持世界各国对中国大陆展开调查的要求，希望中共当局能够让所有资讯公开透明。星期六，中国国家卫生健康委员会报告新增确诊病例14例，这是4月28日以来的最高数字。新增病例当中有一个来自武汉，这是一个多月来武汉第一次出现新病例，其他主要来自吉林舒兰市，该市因新冠病例剧增而变为高风险地区。吉林省省委书记甚至要求舒兰市迅速进入战时状态。根据吉林省官方的通报，该省舒兰市9日新增11例新冠病例感染病例，新增的病例皆与7日确诊的一位病例有关，包括该确诊病例的丈夫、大姐、二姐、三姐、三姐夫，还包括另外2位该确诊病例的密切接触者，以及该确诊病例丈夫的3位密切接触者。在7日新增病例后，舒兰市将风险程度由低风险上调至中风险。
9日新增11例病例后，该市将风险级别上调至高风险。10日下午，吉林省省委书记巴音朝鲁表示，舒兰市必须进入战时状态。巴音朝鲁还要求全面加强社会面管控，加强舆论引导等。值得注意的是，7日新增确诊病例并无省外居住史、活动史，暂时未发现境外、重点省方返籍人员接触史，其上下班乘坐自驾车，去超市购物也戴了口罩。病例究竟如何感染仍是谜。根据通报，该市将暂时关停公共服务及娱乐场所，全市的餐饮单位也原则上禁止堂食，禁止任何单位和个人举办任何形式的聚餐活动。另据联合报消息，舒兰市自10日起所有巴士停运，所有出租车也不准出城营运，恢复时间另行通知。此外，5月10日起舒兰方向火车停运，不少网友在网络发布视频显示舒兰市高速路口全部封闭。2020年5月6日，瑞典首都斯德哥尔摩的街头上突然四处出现了一系列的嘲讽海报，内容极其巧妙地结合时事，为画中主角习近平附上了双语标题 Batman。 拍下照片的美联社记者表示，这一系列的刻板画作是瑞典匿名街头艺术家 Iron 的作品，而只能意会难以直述的无言图说，则是一句要命的古谚，以形补形。过去5年内，瑞典与中共的外交气氛急剧恶化，触发原因包括孔子学院大外宣、瑞典脱口秀辱华风波引发战狼外交，以及2015年开始的香港铜锣湾书店股东及员工失踪事件中，瑞典公民、作家桂明海的被失踪与被投案事件，与中共事后透过买办恐吓桂明海女儿等一系列争议。到了2020年，又因工位危机大爆发，以及被中共囚禁的桂明海被申请恢复中国国籍后，遭中国政府以境外非法提供情报重判坐牢10年，瑞典与中共的官民互动陷入冰点最低谷。之后，瑞典第二大城哥滕堡也以交流不多没啥意思为由，终止了与上海市的姐妹市关系。素来有严重政治争议，瑞典孔子学院也在4月底被全面关闭。利用新冠肺炎康复患者的血清治疗重症患者是目前各国广泛采用的疗法。现在德国传出好消息，专家在人工制造抗体协助治疗病患上取得重大突破。据布伦瑞克日报报道，在下克萨森州布伦瑞克的汉姆霍兹感染研究中心，科学家齐辛塞恩和他的团队分析了6000种人工合成的抗体，发现有750多种能附着于新冠制毒之上。附着性是成功对付病毒的前提，现在正在测试抗体对细胞的有效性。参与研究的 UMAP 生物技术公司专家席尔曼表示，寻最佳抗体的工作将延续至6月中旬，此后再针对对候选抗体逐一测试，以为研发临床药物做好准备。他透露，我们的愿景是入秋时就能有药物治疗首批新冠患者。布伦瑞克工业大学教授迪贝尔也指出，研究人员的目标并非开发出疫苗，而是紧急治疗新冠重病患者的药物。我们的工作遵循疗效原则，即俗称的被动免疫。由于抗体破除了病毒的潜力，疗效便能立刻出现。下萨克森州科学部长蒂姆勒透过布伦瑞克日报表示，我对下萨克森州科研机构的这项重要成果倍感欣慰，这个成果让人可以期待新冠患者得到更有效的治疗。以上就是今天万维读报的所有内容，感谢您的收看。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击屏幕右下方订阅我们的频道。我是 Jennifer， 我们下期再见。